给大家看清楚一下。他们感觉戴了蛙镜跟穿着海滩裤都要变得比较害羞，对不对 ？OK， 这是电资学士班，对不对？电资系的同学在哪里？女生在电资系是不是当成宝一样，对不对？对吧？对吧？大声跟所有系这3所系介绍你的名字。大家好，我是电资系的王佩如。你要不要为自己拉一点票？快点！啊嘞，可不可以自己拉点票？啊？什么系？然后你的名字，然后讲一下话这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电资系的曾景范。电资系的曾景范，好，你们是有什么构想才要走海洋风呢？穿着制服走海洋风，难不成你们高中就是这样子去海边的吗？因为我们制服是水手。你们的制服是水手服，是不是？所以你们的构想就是制服海洋风。OK， 各系的，尤其是男生哦，这有女生在走秀的话，都注意看。喜欢他的，待会就把贴纸贴在他们这一组上面了，来，掌声谢谢他们。接下来第2组是我们的。